有时候会讲说，你是不是了解那个时代，是不是了解那个时候有什么样的事情？有时候从戏里面或者从他们来往的这些书展里面可以发现到一些情况。对我们来讲，我们没有生在那个时候，对不对？啊，也没有在那个地方，所以根本就不知道。那怎么了解呢？嗯，就从那些东西来，算是历史文物了，对不对？大概我们书展就可以知道这些啊。好，那我们今天呢，就给大家。